了新妈们，陈慧琳超怀念单身生活。当了新妈，责任自然更加重大了。自从晋升辣妈，陈慧琳出席各种场合，常常是三句话不离儿子。日前，这位24岁母亲还被拍到特意去接大儿子沙河仔放学，这么亲力亲为，看来陈慧琳无比享受照顾孩子的乐趣。不过，天天这么忙，新妈们自然也是压力山大。最近，陈慧琳跑去布拉格拍摄了一个月的电影，暂时离开两个儿子的她，就禁不住大呼过瘾。因为以前就是工作以后马上回家去照顾孩子啊，其实是很累哦。那现在刚去了布拉格的时候就放工啊，可以去逛街，可以做回我以前还没有生之前的单身时候的那些事情，让我觉得其实有些时候一个人也不错哦，很享受那个时候。小编点评，看来辣妈有时候也是需要放假充电的。乐翻天综合报道。